我们都是奶茶依靠的朋友，对不对？啊，他们都是我依靠的朋友，那你呢？我当然也是其中一份子啊。你真的会让我依靠吗？那当然。要让我靠吗？让我们欢迎任贤齐小七哥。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。你的成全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，蜜月甜言，我只有一句问候，为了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。山羊的朋友们好吗？哎，为什么你上来声音会变得比我还要大声？这样公平吗？一直都很大声吧？没有，你我现在我要走了。别！不是吗？你们到底你们这些叛徒，你们是来看我的还是看他的？什么？他说是看小齐哥的。没有，我们都是来看你的。谢谢小齐，也谢谢你。你知道，其实我跟小齐哥认识，应该今天在场是我们认识最久最久的。是。对，因为我们两个认识的时候，我们都还是助理。对。那个时候你是在卖乐器，对不对？对，我那时候在一个乐器行打工，然后呢，顺便在小虫老师的工作室帮忙。对，然后我那个时候常常去借乐器啊，去工作。然后后来大家都开始各自忙的时候，其实小齐哥随时无时无刻都在照顾着我，不管我的状况好跟不好，身体好不好，工作好不好，然后你都会打电话来鼓励我。你一直都很好，我相信我们在这沈阳的朋友们，我们都是奶茶依靠的朋友，对不对？啊，他们都是我依靠的朋友，那你呢？我当然也是其中一份子啊。你真的会让我依靠吗？那当然。要让我靠吗？我让你依靠，让你靠，没什么大不了，别再一下想他的都忘掉。谢谢小七哥。谢谢你们爱奶茶。谢谢谁的朋友。